600公斤牛肉到餐桌上只有200公斤。在昆明啊，想吃牛肉吃到爽啊，我马上就会想到这家店，开了12年，真的是从小吃到大。大家都知道听木牛庄的牛肉好，但究竟它为什么会这么好？我们还是请他们的专家来说一下啊。好的条件呢有2点，第一点，我们在牧场的时候都是骨饲喂养，我们的牛肉的话都是经过排酸工艺处理的。我看过一个数据说，你们这边600公斤的牛肉，它经过处理之后，可能到餐桌上只有200公斤，它这个损耗有这么大吗？因为我们的话都是把这个最好的送到餐桌上。他们家这个牛肉一上来，这个颜色、这个品质，就看着这颜值真的相当高啊！因为经过了这个骨饲的时间很长，所以说呢，它的牛肉上面会形成像大理石的那种花纹，然后它都是一人一个小锅，吃的非常舒服，反正自己涮自己的。它这个锅底的口味有好多种啊，菌汤啊、酸汤啊，各种都有。今天我们选了一个麻辣的，还有一个酸汤的。他们家吃牛肉真的是吃的明明白白的，他们会把这个牛肉的部位啊直接划分成18个部位，真的就是非常精细。这个呢叫做过江乳牛啊，你看它上面这个是牛奶和鸡蛋啊，然后把它搅一下，哇，这个板件也是相当漂亮，蘸上这个牛奶和鸡蛋的这个混合就可以下锅了。它这个蘸水呢，它是有给你打好的，有3种你可以选择，你自己打也可以。它这个麻辣锅底已经非常够味了，板件这个牛肉吃起来肉质非常的有韧劲，嚼起来很香。而且煮了之后不会柴，关键是它还外面包裹了一层牛奶和鸡蛋的混合液，在它的表皮上面，吃上去更能激发这种牛肉的肉香和鲜甜的感觉，好吃。我觉得就是不蘸水，这个味道也相当够了，真的是超爽。这个呢叫风华绝代啊，名字就非常霸气，它是牛的后腿肉啊，非常紧实，吃起来有嚼劲，越嚼越香。肥牛就是感觉这个肉非常的嫩滑，壮的和瘦的这个比例非常 OK。肥牛给你带这种很饱满、很丰盈的感觉。还是那句话，法拉利还是法拉利。我觉得他们家在吃牛肉这块，在昆明啊，真的是相当牛。那我们今天呢点的是他们家一个3人餐，我觉得搭配的也很好，有各种部位的牛肉，然后还有牛肉丸、牛肉的抄手啊，还有这个黑鱼片，然后还有素菜的拼盘、主食，反正都给你安排好了。牛肉丸相当细腻扎实，他们家吃牛肉的标配啊，就是要来一杯这个清新麦草汁啊，特别解腻。今天我们来到的是他们家博根道店，正好呢就是去看海鸥的路上啊。新年吃牛肉啊，一定牛。云南人到底有多颠啊？剑手青啤酒，有一点点发霉的那种云南特有的臭豆腐炒活螃蟹，烤蚂蚱，这个真的出了云南真的吃不到啊！没想到在斗南花市还找到这么一个地方啊，可以把云南各地的小吃烧烤都能够吃到。然后你看这边就是2块钱一串的各种的烧烤，还有薄荷炸排骨、烟熏干巴，还有他们的特色菜臭豆腐炒活螃蟹，还有蒙自的菊花过桥米线，整个就是云南这些宝藏的小吃在这都能吃到。你看他们家红河的烧烤，这一大片都是2块钱一串，现切现烤的小肉串，五花肉、猪皮、猪耳朵，这个是烤蚂蚱，虾新鲜的啊，也是2块钱一串。所以他们家这些真的就是吃起来完全没有负担啊！你看他们这儿一上来就给你一个炭炉，然后把烧豆腐给你烤上，这就是我们云南人的餐桌上面啊必须要有的。那说到红河，那肯定要提到蒙自米线嘛，这是他们的蒙自的菊花过桥米线。它这个米线啊，就是蒙自带上来的红米线啊，这个汤特别鲜，然后米线因为是红米线，然后特别沾味道，特别好吃，而且特别清新这个味道。然后它这儿呢，除了有菊花过桥米线，还有这个土鸡米线、菌子米线、宝山的火烧肉米线，就整个云南好吃的米线，它这儿都能找到。这个是他们家的招牌臭豆腐炒活螃蟹，非常浓的臭豆腐的味道，然后是香辣够味，然后还有臭豆腐的臭香的味道，和这个辣螃蟹在一起，你别说，真的很搭。嫩嫩的那个蟹肉里面呢，又能吸出那个臭豆腐臭香的味道，很有特色的一道臭豆腐炒螃蟹，哇！这个大家我觉得真的可以来尝一下。来云南的话啊，一定要尝一下这个烤蚂蚱啊，敢吃吗？看着有点怕怕的。烤蚂蚱就是非常脆，然后里面还有蛋白质的香味，感觉。小肉串也是，我觉得云南烧烤的精髓啊，嫩嫩香香的，肥瘦均匀，哇，特别爽。薄荷炸排骨，我觉得也是云南的一道神菜，薄荷的香气很清新，这个排骨特别香，它里面还放了很多花椒。
哇，他们家这个薄荷炸排骨真的做挺好吃的。烟熏干巴也是云南人爱的不行的，嚼上去特别香，越嚼越香。如果这个搭配一下这个剑手青啤酒，相当 OK 了。这个是红河人爱的奶白酒，我觉得不止红河人吧，我觉得云南人都爱，奶味很浓，然后又有甜白酒那个酒香。他们这儿除了有甜白酒之外，还有大家都爱吃的甜品泡鲁达，这些也很好吃做的。所以说我觉得它这个地方就是很宝藏，就是你逛完花市啊，你就来这儿，云南各种好吃的特色的美食都能吃到，选择特别多。哎，所以我觉得这家店真的很宝藏啊，名字就叫红河人家江湖烧烤，就在斗南花市。在安宁啊，据说是一家必吃的米线啊，说他们家开了10年啊，搬了好几个地方啊，但是大家都找着去吃，是这个带皮小黄牛米线，牛肉有点多，牛肉很多，牛肉非常多，特别多，特别多。哎，老板，你们家说是这个安宁必吃的一家米线啊？啊，是的，这个呢已经烤了17、18年了。小黄牛尾是我们自己码自己炸，是原形的小土牛。你们家招牌的是什么？招牌的话就是这个清汤的，然后还有那个红烧的，一般吃哪种的比较多？牛肉有点多的，这个比较多。有点多是吧？对。哎，你们家这个卤面也是特色是不是？对，是的。那就再要一个卤面。之前在安宁五庙坡那个地方，现在搬到东湖世家，客人好多说在下面有点远嘛，在这又开了个分店。这个我们的这个红烧肉是每天早上现炒的。这个帽子看特别舒服啊！你看他们这个米线啊，这个就是蒙自送上来的红米线，自己可以选各种各样的啊。然后它米线可以无限加的哈，腌菜、胡辣椒、香菜，还有这个薄荷啊。Hello， 你们小姐，卤面看着相当可以哦，它上面有好多他们的红烧牛肉啊，里面放了花生碎呀、胡辣子，还有辣酱，老板还放了甜酱油。然后它这个面很有意思啊，就选了个这个宽面，它这个拌的非常的有料，感觉哇塞，非常够味，属于是甜咸口的，甜味不是特别明显，有一点淡淡的那个甜酱油的味道在里面，但基本上算是咸口的卤面啊，很爽口，然后麻辣味也够。我觉得宽面的卤面就是特别沾味道，他们这个面不错，很香。红烧牛肉的帽子又有劲道，然后吃得出来那个小黄牛的香味。帽子很大颗很大颗的，不像我们吃有的牛肉帽子很小颗很小颗，它这个很大一颗，实实在在的肉感。这个卤面可以吗？如果大家来，我建议可以试试宽面，他们家招牌的这个清汤的带皮小黄牛米线啊，这米线是蒙自的红米线，小黄牛的米线就是非常考验它这个汤底，这个汤底就是非常浓郁很香，然后每天现熬的，然后这个肉也不少，这个是带筋的带皮的这种肉，我觉得口感是很好的，小黄牛肉特有的香味，味道非常够，再放点薄荷，特别提味。怪不得他这边很多朋友就认定他们家，这家叫吉善园嘛，在安宁应该朋友们都知道。我们今天来的呢是金色时代广场这边这家店，他们有2家店啊，这家应该是比较新的一家。云南的朋友，你知道螃蟹脚是什么吗？这个可是几千块1斤啊！云南哈尼族的玫瑰蘸水鸡，这个应该是我见过炸裂到不行的一碗蘸水了。今天来到昆明老街上啊，看到一家非常漂亮的云南民族菜，一进来啊就会觉得说，哇，这个店直漂亮的太过分了吧！而且呢，不仅漂亮，更要好吃啊！就是你们家的菜我听说都是您亲自带着这些大厨到边境线上面去，把原始的做法去采集回来，是这样吗？是的，深入到边境的每一个寨子。您给我介绍一下，这个是什么鸡啊？这个是哈尼族的玫瑰蘸水鸡，主要的特色是这个蘸水，它里面会有鸡的全部内脏。这一道菜是螃蟹脚炖鸡，螃蟹脚呢，它是只会在景迈山500多年的古树上，它才会生长出来的一种植物，就是除了景迈山这个地方，其他地方都是没有的。这个要好几千块钱1公斤。这个听说是米其林同款，上海那边有一家米其林，做法跟我们这个差不多，海香味。燕麦虾。对对对，这个叫黄金鲈鱼，整个昆明我们首创。这个是普洱的炒汤圆，然后还有这个族的糯米饭，白族的乳扇，诺顿的木瓜火腿，就想给你们尝一下最正宗的云南菜，尝一下这个哈尼族的玫瑰蘸水鸡，这个应该是我见过炸裂到不行的一碗蘸水了。鸡肉本身是非常的鲜嫩，而且吃得到鸡肉本身的那种鲜香的感觉。然后这个蘸水里面呢，又加了各种的辣椒、香料，还有鸡的内脏，这是个非常提味，好像就是同时有好几种味道在你嘴巴里面同时蹦开的感觉，特别神奇。这个一定要喝汤啊，我觉得景迈山的螃蟹脚炖鸡，鸡汤里面真的喝得到那个螃蟹脚的味道，非常深邃的那种香
香味，有点像茶，但是呢，比茶的味道更浓一些。哇，这个汤真的太好喝了，鸡肉也是又香又嫩，还有螃蟹脚的独特的香气在里面。这个是他们家的米其林同款啊，金丝燕麦虾，你看金灿灿的，层层叠叠的，金丝燕麦是脆脆的，然后有一点点燕麦的那种奶香，虾很酥脆。据说这个同款啊，在上海要卖到起码3位数以上啊，在他们这儿呢，这个就几十块钱就能吃到。哇，这道金灿灿的黄金鲈鱼，其实它这个金色是来源于南瓜糖醋鱼的做法，外皮是很酥的，用的是南瓜加青红椒，所以非常的清爽。普洱菜必吃的红糖炒汤圆，他们家这个我觉得真的非常还原。这个是乳扇，但是呢，它是3种味道，感觉做出了一种小甜品的那种感觉啊。黑松露蜜瓜诺邓火腿也是云南的代表菜，火腿、蜜瓜再加上黑松露的这种3重的香味，真的是把这个味蕾拉满了。糟辣子炒肉筋，还有油酱系列，这个是青椒烩红乳牛肝菌等等这些有特色的民族菜，这里都能吃到。他们家就叫春城云南边境菜，就在这个昆明老街这个广场上面。我觉得这家店真的吃下来之后，真的我是种草了啊！你有没有觉得在昆明的四川人特别会做生意？今天我们来紫军农贸市场对面啊，吃一家在成都火得不得了的鲜鱼火锅，现在他们开到昆明来了。你最近看看它是凭什么火的？你们这都是活鱼现捞是吧？都是现捞现杀的。你们这儿比较招牌的就是花鲢黄辣的乌鱼。然后它这儿呢，就是你只要吃鱼哈，这10几种素菜啊，随便你吃啊，就不用另外加钱的。四川老板是会做生意啊。哇，这还有卤菜，看着好舒服啊。这个是你们今天卤的，老板？我们每天早上起来就卤，新鲜现卤的，卤鸭掌，还有我们那边的卤回肠，卤100-200斤。每天要卤100-200斤。它这个鱼啊，下锅之前呢是腌过一遍的啊。这个锅底呢就是正宗的成都的这个麻辣火锅锅底，一次性的，而且加了酸菜在里面，煮着闻着那个味道特别香。然后呢，它下鱼的时候也有他们专门的下法，比较嫩的部位，它可能就晚下一点，让它少煮那么几分钟。然后呢，像这种卤的鸭掌，还有肥肠，还有他们自己做的这个豆花，也是要放下去一起煮的。然后呢，它还会呛那个油在上面，滋滋啦啦的那个声音，看着太爽了，就是那种好幸福的感觉啊。首先它这个肉非常嫩，完全没有土腥味，越嚼越香，越嚼越鲜。先吃到的是那种鱼本身的鲜味，然后才是这个麻辣味。关键是你再往后嚼，就是那种花椒的香麻味从那个鱼肉里面散发出来，3重口感。关键是它这个锅底哈，这个味道没有夺掉这个鱼本身的这种鲜味，就又有辣味，又有那个鱼的鲜味，互相都不抢夺，有点意思。这个我就是超爱吃肥肠的，它这个肥肠你看都是新鲜现卤的，然后又在锅里面煮过一次。哇，这个颜色鲜鲜嫩嫩的，香香滑滑，好吃。卤的鸭掌，哇，好香。这个已经煮得非常够味了，你在里面甚至能吃到这个鱼和豆腐那个香味粘在这个上面。这一锅的这个精髓都藏在这个豆花里啊，关键是这个豆花本身那个豆香味很浓，然后外面就是那个麻辣的锅底的味道，反正这一锅吃下来也会很够味，但是也很舒服，很鲜。这个我觉得就是它的一个很大的特点。然后它其实这边人均也就30-40块钱，名字呢就叫禾翠花，这个名字也相当有四川的味道。贵州安顺一口爆汁的灌汤猪脚啊，它是要炸3天3夜，变成这种你看爆米花的有点形状啊，再放到这个酸汤里煮啊。去贵州真的是必吃。我发现现在昆明也有一家，而且呢这一家呢就是贵州很火的那一家，它现在开到昆明来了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感受一下。老板，这个灌汤猪脚就是贵州安顺的特产，算是？这就是从贵州带来的非遗美食。你是贵州的吗？哎，是的。贵州的男生都那么帅吗？是的，都是这样的。那这个灌汤猪脚它究竟是怎么做的？它就是要用小火反复炸5次之后静置1夜，第2天把它用高油温复炸成爆米花状，这样开火煮沸之后，它会把汤汁灌入猪皮里面，然后它就会有一种灌汤的感觉。而且你们这家是不是就是在贵州很有名的那一家？对对对，叫屯子味灌汤猪脚。Hello， 鲁梅帅先一端上来啊，看着就特别炸裂的感觉。这里边有猪脚、蹄筋、红烧空花肉，都是肉感满满。它这个汤呢是贵州的红酸汤，哇，你看它这个灌汤猪脚真的是满满吸满了汤汁，一口下去直接爆汁，皮啊感觉很轻薄，一咬下去直接在嘴里面化开的感觉，还有这个酸汤的味道很浓，酸爽当中夹着这种肉感，你看每一块都是汤汁满满。哇，不得不说，贵州的朋友对于美食的这种创造力啊，我真的是相当佩服。灌汤蹄筋，嘴巴里面就是入口即化的那种 Q 弹的感觉，红烧空花肉。
这个也是安顺特产，好神奇的口感，就是那种在你嘴巴里面你吃到了红烧肉，但是呢，它又好像在你嘴巴里化开那种感觉。而且平常我觉得吃那种脆皮猪脚什么的，可能吃多了容易腻，这个真的吃不腻啊，就是 QQ 嫩嫩、弹弹滑滑的在你嘴巴里面，而且是那种比较轻盈的口感。有空气感的感觉，怪不得那么多人都专门要去贵州安顺吃。他们家还有这个贵州的三烧牛肉啊，烧辣椒、烧茄子、烧番茄，直接加在这个锅底里面啊，那种烧焦的味道。你看着他在那儿烧这个辣椒，特别有那种烟火气啊，一口下去真是超爽。烧焦的香味，还有青花椒的香味，直接弥漫你口腔。不用蘸水，直接吃就是那种非常香的烧焦的味道，而且很清新。而且我发现他们这个相当硬核啊，平常我们那种桌上的小吃哈，都是什么瓜子花生，它直接给你上核桃。所以说我觉得他们家就是你想吃贵州安顺的正宗的灌汤猪脚，还有贵州的三烧牛肉，这家真的很 OK。他们家藏在南亚这边的巷子里面，真的是巷子里的宝藏美食。